Stephen King once wrote that nightmares exist outside of logic, and there's little fun to be had in explanations. They're antithetical to the poetry of fear. In a horror story, the victim keeps asking why, but there can be no explanation, and there shouldn't be one. The unanswered mystery is what stays with us the longest, and it's what we'll remember in the end. My name is Alan Wake. I'm a writer.2010年，曾制作《马克思·佩恩一和二》的芬兰小厂 Remedy 推出了他们古岛多年的新 IP《心灵杀手》。由于马克思·佩恩的版权已在 R 星手中 ，Remedy 在2003年《小马哥二》完成后就开始筹备这个新 IP， 并在2005年 E3 展上首次公布。面向微软的次世代主机和新操作系统 Vista， 作为一个十分喜爱马克思·佩恩系列的玩家，自然对 Alan Wake 十分期待。Remedy 加微软，就问怎么输？随后，这游戏开始了漫长的跳票之旅，等了一年又一年，除了几张截图和让人看得云里雾里的预告片外，并没有太多消息。中间还一度取消了 PC 版，游戏拖到了2010年方才上市。玩家将扮演创作陷入瓶颈的畅销小说作家 Alan Wake， 来到宁静的亮铺镇巨斧湖边进行休养，寻找灵感，却卷入了超自然现象引发的一场噩梦般的冒险。你的敌人是被黑暗力量所占据的黑暗俘虏，你需要使用光亮将他们身上的黑暗驱散后，才能使用枪械进行歼灭。武器选择不算多，但诸如信号枪之类能产生强光的玩意儿在本作中可是如同 RPG 一般的存在，也算是有点新意。如同这个游戏的开场白一样，这是一个有点史蒂芬金作品味道的故事。 Remedy 将本作描述为心灵惊悚与电影化动作结合的游戏，更准确的说像一部惊悚美剧，毕竟每个章节都是按集分的。进入下一集时还给你来个前情提要，事实上在本作发售前，微软还投钱拍了个名为亮铺镇的真人网络短剧，讲述主角 Alan Wake 来到镇上之前发生的故事，为游戏造势。对了，这个短剧当初我还做过字幕来着，有兴趣的可以去看看。那么游戏销量如何呢？2010年5月上市后半个月，在北美仅售出 14.5 万套实体版，对于一个制作周期如此之长的作品来说，可以说是滑铁卢般的失败。《心灵杀手》本身制作的其实很用心，媒体平均分也在80以上，但卖不动就是卖不动。毕竟和马克思·佩恩里让玩家扮演会子弹时间的辣手警探比起来，当一个跑两步就揣大气的弱鸡作家靠用手电筒照人进行作战，听起来显然不那么吸引人。另外根据报道，2010年被盗版最多的游戏是 COD 黑色行动，而心灵杀手排第二，盗版下载量超过百万。 Industry Gamers 认为，要不是因为盗版，本作本应在年内卖出140万份。不过盗版下载量怎能与销量划等号呢？为了挽救这部独占作品，心灵杀手除了光速打折直播外，还在次年进了圣诞购物季的 Xbox 360超值同捆包。2012年初登陆 PC 后也是各种打折，终于勉强突破了200万份销量，后来还进了1美元慈善包。2015年的时候才靠连送带打骨折的达到了320万份销量。 Remedy 在一代制作收尾时就已经盘算着出续作，他们想拓展整个游戏的世界观，让光与暗的战争不再局限于亮铺镇这一个地方。但刚发售时糟糕的销量很难说动微软继续给续作投钱，也是 Remedy 拿着原型演示四处寻找发行商。在这段后来被 Polygon 公开的演示中，一位纪录片作者正在采访一些知情者，有关已经成为都市传说的失踪作家 Alan Wake。 故事就此展开， Alan 在与黑暗的战斗中已经身经百战，他将与自己的邪恶双生空壳先生战斗，场景也从华盛顿州的林中小镇变成了亚利桑那州的沙漠，敌人的行动将更加智能多样化。不同于一代的主要一点在于加入了场景解谜，比如空壳先生为了阻挡 Alan 的脚步，用一堆杂物挡住了去路，而此时的 Alan 已经学会如何利用手稿的内容改写现实，只需要让场景中的物品细节与手稿的描述一致就行了。就这样，主角让凭空出现的18轮大卡车在音乐的伴奏中摧毁了路障，而空壳先生也会利用同样的手段给 Alan 制造新的障碍。在演示接近尾声时， Alan 来到了一家汽车旅馆，此处空无一人，电视里播出着专门讲述各种都市传说的夜泉镇栏目，这一期的内容是外星人。关掉电视后，整个旅馆开始震颤起来，节目中的内容变成了现实，一架飞碟将房子吸了起来。最后 Alan 的旁白说道，任何故事，任何都市传说，任何谎言
都能成真，可以看出 Remedy 对于扩展心灵杀手宇宙的野心不小。最后已经成为连环杀手的空壳先生现身，干掉了纪录片作者与受访者 Tom Waits 的 Going Out West 响起，非常的带感，演示到此结束。然而并没有发行商愿意投钱， Remedy 绕了一圈又回去找微软，不过微软对这个销量不佳的作品投钱出续作着实兴趣不大，他们想要点不一样的东西。 Remedy 的提案里想把游戏和真人美剧结合起来，这与微软在次世代主机上的指导方针高度一致，他们正巧也想要有一款有互动剧情选择的大制作游戏，双方一拍即合。这里我就扩展的讲一下当时的背景，2010年的时候微软已经开始筹备下一代主机， Xbox 360作为第二代产品成功的从索尼手中夺取了大量市场份额。不知道是当时微软游戏工作室的头唐马崔克有点飘，还是微软高层的要求，他们给下一代 Xbox 定的销售目标是2亿台，仅仅依靠普通玩家是不可能达到这个数字的，所以需要拓展用户群，像任天堂 Wii 那样吸引原本不玩游戏的用户购买。怎么做到？占领客厅，不光能玩游戏，还能当电视机顶盒，绑定 Kinect 体感摄像头，成为家庭娱乐中心。于是 Xbox One 发表会上电视成了关键词，现在大家都知道这步棋走得有多臭。捆绑 Kinect 不仅让旧版 Xbox One 的售价比 PS4 贵100美元，同时性能还逊于对手，现任 Xbox 部门主管菲尔·斯宾塞上任后的一系列举措才逐渐挽回颓势，当然这些都是后话了。而对于 Remedy 来说，当时的微软愿意为新项目投钱是最重要的，成功的话《心灵杀手2》没准就有戏了。于是 Remedy 一边将《心灵杀手2》演示中的素材回收做了个外传性质的小游戏《美国噩梦》，一边开始着手新作《量子破碎》。本作于2013年5月的 Xbox One 发布会上首次公布预告，你会发现无论是有超能力的小女孩还是女调查员都没有出现在成品中，显然游戏的演员阵容和剧情也曾进行过大改。回顾下当初的几版预告，你会发现脸模演员一共换了3拨人，最后应该是追加了投资才请来了小手指、冰人和菠萝油局长。在叙事上，量子破碎也是一个新尝试，游戏章节依旧是按照集来的，玩家游玩的部分扮演主角 Jack Joyce， 章节结束后会进入反派的视角，也就是小指头扮演的角色，他可以预知未来从而进行抉择，根据选择的不同玩家将会看到不同的真人剧集内容。一般 AVG 虽然也有让你做出决定导致不同后果的桥段，不过他们可没微软这么下本直接拍剧。游戏经过多次跳票后终于在2016年上市，量子破碎的容量搁到现在也能用巨大来形容，本体 47G， 高清剧集 75.6G。 最近下了 Xbox One X 上重温，可能是因为后来添加了 4K 画面加强，本体一下子涨到了 83.6G， 一共占用了 159.2G 的空间，实在可怕。那么游戏的品质是否对得起它的容量呢？你要说好玩吧，游戏中的战斗系统确实还算有趣，可问题是这游戏只有最后一章的战斗还算比较多，前面几章都是大段大段的剧情阐述，有时几乎一整章都是你跟着 NPC 慢悠悠的走，听他叨叨，好不容易打一次架，结果几分钟就完事儿了，实在是不过瘾。章节完了还要播半小时的美剧，而且说实话以美剧的标准来说，实拍部分的特效和道具也算比较尬的那一档，考虑到第一个预告片里的演员一个都没有在成品中出现，没准真人剧部分还真改剧本重拍过，如此一来自然是成本飙升。而且拍剧和做游戏是两种完全不同的体验，游戏部分的剧情和真人剧部分的剧情如何协调一致，对编剧也是巨大的挑战，剧情改动可能牵一发而动全身，大概这也是为什么这款游戏连续跳了2年票才上市。总的来说这是一款看多于玩的作品，好在剧情本身很好的做到了逻辑自洽，毕竟找来了真的量子物理学家作为顾问，如果你对时间旅行类科幻作品感兴趣的话，应该会挺喜欢这部作品。大量可收集的邮件和资料对游戏世界观进行了补完，虽然我觉得没几个人有耐心把那密密麻麻上千字的邮件读完，字儿太小看着难受。作为 Remedy 在叙事上的新尝试，量子破碎在游戏中间插美剧的做法到头来似乎有点吃力不讨好，有人觉得中间的美剧不错，有人觉得廉价且多余，不如用游戏内引擎渲染的过场动画替代。 GameSpot 甚至给本作打出了6分的低分，其他多数媒体虽然也给了8以上的评分，但总体来说评价逊于心灵杀手。不算短的制作周期，钱也没少花，尽管微软称其为 Xbox One 发售以来销量最好的新 IP， 超过了日落过载、精灵
领与森林》《拨号之子》，但从未说过具体数字。 Steam 版也是销量感人，量子破碎的表现可能还不如《心灵杀手》同期。如此一来，微软继续给 Remedy 投钱开发续作的可能性微乎其微。虽然量子破碎同样在结尾留了伏笔，但我们都清楚这样一款游戏不太可能会有续作。 Remedy 的 CEO Terry Wheatley 去年接受采访时抱怨道，我们也想做《心灵杀手》和《量子破碎》的续作，毕竟我们在塑造人物和事件观上耗费了大量心血，但版权不在我们手上，不是我们说了算呢。微软不想做，我们也没辙，不过投你们一次亏一次，也怪不了微软。对于 Remedy 来说，他们最想做的似乎还是《心灵杀手2》。《量子破碎》里 Remedy 上来就埋了个暗示 AWR 的彩蛋。游戏开场的大学校园里，有一台电视上就在播出一段名为《归来》的预告片，而《归来》也正是《心灵杀手》DLC 里 Alan 为了让自己回到现实世界而开始撰写的章节名称。但由于版权和资金问题，《心灵杀手2》依旧没戏。为了挣点奶粉钱， Remedy 甚至接下给 CFHD 和 CFR 做单人模式的活，另一方面找上了505 Games 给他们发行新作。 Remedy 把之前原型演示里将各种都市传说塞进游戏的点子拓展了一下，制作了一部充满新怪谈风格的作品《控制》。这款游戏里 Remedy 创造了一个名为联邦控制局 FBC 的机构，专门调查各种异世界事件，收容、控制并研究各种超自然物品。主角的脸模直接就是《量子破碎》女主的扮演者 Courtney Hope， 不过剧情上本作跟《量子破碎》没有半毛钱的关系，连个相关彩蛋都没有的程度，至少我是没找到的。在这个颇有些 SCP 味道的游戏里，你能找到众多异化物以拥有超自然能力的物体，比如在他面前眨眼睛就会送命的冰箱，会心灵控制的 X 光灯箱，会生成迷宫的烟灰缸等等。对于心灵杀手感兴趣的玩家会在游戏内发现不少相关的文件和报告，你甚至能在收容区找到 Alan Wake 的手稿。这一切似乎都在暗示两款游戏使用了同一个世界观。游戏发售后不久公布的更新路线图进一步印证了这一猜测。明年年中更新的第二个剧情扩展包 AWE 使用的封面就是心灵杀手。 AWE 在游戏中指的是异世界事件，而根据游戏内找到的卷宗，控制局在巨斧湖还建立了观察哨，他们已经调查研究过心灵杀手中发生的事件。 AW 同时也可以指的是 Alan Wake， 也许这里还真是一语双关。 Remedy 已经于去年拿回了心灵杀手的版权，没准他们真就打算在控制中继续 Alan 的故事。那么心灵杀手还会有二代吗？就控制目前的表现来讲，不好说呀。估计是因为不少人和我一样抱怨量子破碎的战斗太少，这次控制走起了银河城流，除了地图开放外，敌人会不断的刷新，还会不时跳出来一个做不做都无所谓的保护职员任务，不愁没架打。随着剧情的推进，女主还会获得包括但不限于隔空取物、心灵控制、短距飞行、快速闪避在内的能力。不过我基本全程无脑扔杂物，倒也还算爽快，只是形同虚设没分层的地图和在主机上糟糕的优化也引人诟病。我用叉一叉玩也不时掉帧，通关的时候直接给我来一句显存不足，然后游戏崩溃。在主机上我还真是头一次碰到，好在重进游戏还是跳了通关成就。控制的总体评价尚可，但销量似乎依旧大 boss。 本作于8月27日上市，但是在 NPD 的8月软件销量榜上，控制甚至没能进入前20的位置。你可以说发售太晚没进榜正常，但是比它晚三天发售的黑象级棉兰号却占据了第19名的位置。这还是 Remedy 多年来首次摆脱软系独占多平台同时发售的作品，销量依旧如此惨淡的话，续作乃至公司的前景都不容乐观。不过 Remedy 去年还公布了《心灵杀手》电视剧化的消息，如果能通过美剧的形式继续讲述 Alan Wake 的故事倒也不赖，别雷了就行。我能做的也只有祝 Remedy 好运了。There's an old tale wrought with mystery of Tom the poet and his muse, and a magic lake which gave a light to the world.